很多观众哦，很有创意，叫那个走到那中心了，中心从民权路、三民路交叉路走到文化中心了，要进入北边那个南门路中心了，群众很多哦，要进入南美丽都心那边。哦哦，很有创意的，这谁想出来的啦？哦，就学那个蜈蚣阵啊，学那个蜈蚣阵啊，这个八个穿古代服装的，就好像八仙谷，蜈蚣阵的八仙谷，啊，很有创意啊，很有创意啊。